全視野露台，大大提高採光度，亦將空間延伸至戶外，加上牆與牆之間嘅高度約3.25米，更顯開揚寬敞。主題牆採用淡綠色皮革鏈雲石設計，同水晶燈相互映襯，加上特色拼花木地板，層次感與通透感交織，展現細膩雅致嘅空間。用餐區以紅棕色餐椅搭配雲石餐桌，加上牆身融合夾絲布藝特色鏡與雲石框設計，流露出現代都會生活嘅精緻品味同格調。三間睡房都間隔方正、寬敞實用，設有大型玻璃幕牆，能將自然光引入室內，亦能提升空間感。主人睡房屬套房設計，以酒紅色為主調，備有白色淡雅雲石梳妝台及酒紅皮革床頭，並以香檳金線條牆紙匠心構築具藝術感嘅主題牆。主人睡房空間感十足，放置雙人床，另設金屬框全高玻璃門衣櫃，體現低調奢華嘅